QC100化油器版的。今天客人想要处理2个部分，第一个是开电门，油表不会动，不会上升。先确认有没有发动，可以发动，可是油表不会上升。先检查到底是仪表的问题还是浮筒的问题。然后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发动后轮胎会传动，盖里面会有异音，然后手没办法把轮胎停下，所以表示说不是普利珠破掉，就是后开闭盘里面的变速系统有问题，磨损。先直接都先抓那个浮筒看看。那个刚刚测试完之后，浮筒没有坏掉，因为往上了，油表还是不会动。那我们就是直接判断油表里面的接触指针有问题，要送修。
目前有表的话，修理完开电门，它就会上升了。那我们现在回归处理那个皮带的部分。那因为刚好有中古的帮客人换，所以客人整组坏掉的话，跟客人沟通过后，干脆换整组中古的，没有问题的、漂亮的给他，这样比较快。最后组装起来测试一下，这样就没有异音了。那其实客人他也是反映异音啊，所以他有考虑到这一组原厂的很贵，那所以才会找中古的帮他组装。不然本来客人是想要换这一组而已，可是这一组堪用的话，我觉得他如果继续再用下去，那个声音还是会很大声，那等于没有用。装了还是白装，交车吧。操！